这场象棋对决发生在遥远的公元前4500年前，两位尊贵的爵士，红方的小三和黑方的傻蛋，在新疆那拉提拉的123公园一角展开了一场惊心动魄的较量。当时的公园人声鼎沸，观众络绎不绝，人们淳朴善良，即使天空飘洒着细雨，也丝毫未能削弱他们对这场精彩对决的热情。小三以精妙的3步弃马策略开场，与傻蛋展开了长达99718天的激烈对弈。终局阶段，小三成功找回一匹马，双方棋力相当，战局焦灼。经过9873天的艰苦鏖战，进入残局阶段，小三凭借卓越的棋艺，步步紧逼，最终将傻蛋逼入绝境，杀得对方落花流水。这场精彩绝伦的对决，至今仍为后人津津乐道。让我们一起静悄悄地来看他们精彩绝伦的对战吧。黑车4进1，红车7进7，黑马2进1，红车7退2，黑车9进2，红炮8平5，黑士6进5，红车7平9，黑车4平3，红炮平1，黑车9平8，红炮1平8，黑炮4退4，红炮8进1，黑车3退3，红车9平8，黑炮4平5，红炮5平9，黑士5进4，红车8退4，黑炮5进4，红炮9进4，黑炮8进3，红帅5进1，飞将5进1，红车8进5，黑将5进1，红炮9进1，黑车3进2，红车8退5，黑炮5平9，红炮8退2，黑将5退1，红车8进3，黑车3进7，是。红象3进5，黑车3退2，红炮8平3，飞将5退1，红炮9进2，将军，黑车3退7，红车8平5，黑士4退5，红车5平9，黑炮9退1，红炮3平8，黑炮9将军，红象5进7，黑卒9进1，红炮8退5，黑炮5退3，红炮8平7，黑车3平2，红帅5平4，黑卒9进1，红炮9退2，黑士5进6，红车9平3，黑象7进9，
红炮7将军平5，黑士4进5，红车3平7，黑卒9进1，红车7进1，黑象9退7，红士4进5，黑卒9进1，将军炮9平5，将7进5，红车7平5，黑将5平4，红车5退2，黑士5退6，红炮5平1，黑车2进3，红车5平6，黑将4平5，红炮1进7，黑将5进1，黑车6再将5，黑将5平4，红炮1退4，黑车2平7，红车5平将军6，黑将4平5，红车6平4，黑将5退1，红车2进1，黑士6进5，红炮1退5，黑炮8退3，红车4退1，黑车7平4，红炮1平2，黑炮8退1，红士5进4，黑车4进5，红士6进5，黑车4退3，红车4退1，黑炮8进2，红象7退5，黑卒7进1，红兵3进1，黑车4平7，红车4平1，黑车7平2，红象5进3，黑车2平7，红车1进1，黑炮8进1，红车1进5，黑士5退6，二炮2进3，黑车8进3，红车1退9，黑车7进1，红炮2退1，黑车7进1，红车1平2，黑车8进1，红兵9进1，黑士6进5，红兵9进1，黑士5退6，红兵9平8，黑士6退5，红兵8平7，黑士5进6，红兵7进1，黑士6退5，红兵7进1，黑士5进6，红兵7进1，黑士6进5，红兵7平6，黑将5平6，红士5退6，黑将6平5，红车2平1，黑将5平6，红炮2退1，黑车8退1，红炮2进2。
黑车7退1，红车1平2，黑15进4，红炮2退1，黑车7进1，红帅4退1，黑车8退4，红炮2进4，黑车7退4，红炮2进1，黑车7退1，红士6进5，黑士6退5，红帅4平5，黑士5进6，红车2进2，黑士6退5，红炮2退3，黑车7进3，红车2平2，黑将6平5，红车4平8，黑将5平6，红炮2退1，黑车7平8，红士5退6，黑车8平6，红车2平1，黑车6平5，黑车6平5，红车8进4，红车1进9，黑将6进1，红兵6再将，黑6进1黑，红车6进1，黑将6进1，红车8进4，黑车5退3，红车1退1，黑将6退1，黑车8平5，黑车8进1，红士5退4，黑车8平6，红车5进1，黑将6退1，